老婆，慢点吃啊，里边还有好菜呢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我得快点吃，今天说啥也不能上你的当。熄火了，我叫你他妈！让你天天欺负我，今天一口肉也不给你留。太自私了，就不能对你好。拿来吧你！哎呀，太好喝了，给我来一杯。行，那就让你吃饱点。幸亏今天我两手准备，要不我真得喝西北风了。我不吃，你吃吧，把好吃的都吃完了。哎呀，太好喝，再来一杯。这个燕窝鹅叫黑芝麻糊真不错，又香又好喝。天气冷了，来上一杯真舒服呀。哎呀，媳妇儿，太好喝了。不是，你怎么就你吃吧还？不想拿出来？早拿出来还有我的。